发病日哦，它最早是发生在4月1号，最多的是咳嗽的症状有9人，那再来是喉咙痛跟味觉异常都各有7位。有关这24位的确定病例，那都是磐石舰的人员哦。那男性有22名，女性2名，年龄的中位数是27岁哦。那其中有17名是海军的官兵，6名是政战学院的学生，另外有1名是这个海军官校的学生。发病日哦，它最早是发生在4月1号。那主要最多的发病日的是在4月11号到14号有8人，那4月15号到18号有7人哦，那4月19号有1人哦，那其中还有无症状的有7位哦，这是我们根据疫调的结果来这个做修正哦。那再说明一下里面的一个症状的部分，最多的是咳嗽的症状有9人哦，占53%哦。那再来是喉咙痛跟味觉异常都各有7位哦，发烧占3位，头痛也是3位哦，那腹泻3位，流鼻水2位，全身倦怠1位。所以我们针对这整个疫情的一个研判的部分，本次群聚的事件已经进入了次波感染啊。那后续当然是会有处于这个潜伏期的个案会陆续发病，所以我目前这所有的官兵都在集中检疫所或是在医院里面在做观察。那尤其是前波疫情个案，可能是无症状或轻微症状的个案。那因为船舰的空间狭小，那人员密切接触的传播，所以对可能的感染源，目前也还在做后续的调查厘清。